Hello， 大家好，非常欢迎大家今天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。今天呢，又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有意思、非常好玩的一个 slime 的一个玩具组。它呢是可以让我们小朋友在家自己呢去 DIY 自制出我们的儿童黏黏胶。是我们的 Praytwice 一个公司生产而成。然后从我们包装的背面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套装里面是有非常多的一个小部件、小的玩具在这里面。总的来说，它一个比较严格的一个年龄限制呢，是这个玩具是没有写得出来，但是呢是不适合于我们0到3岁的小朋友。但是我还是觉得它这些工具呢是更加适合于我们8、9岁或者是9、10岁以上的这个小朋友玩。包装里面呢有我们这样的一个护目镜，还有我们这么的一个小的一个器皿，应该是盛物件的器皿。然后这里面呢说的是一种比较 Zoidium 的一个粉末。具体是什么样的一个功用的一个粉末呢？我还没有研究清楚，在接下来的视频呢，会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一个具体介绍。刚刚是一罐蓝色的粉末，然后这里呢是一个红色，并且带了一个叹号标志的一个危险的一个粉末。我们小朋友呢在玩的时候呢，或者是在进行我们的 slime 的这么一个实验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去注意保护自己的安全。在我们的小袋子里面是同时附赠了2个这样的一个量杯，供我们量液体的东西用。同时呢是有一双我们的手套，胶皮手套，3支不同的滴管，1只勺子，然后是可以拿来测量量多量少的一个勺子，一个口罩，保护自己的鼻子和嘴巴。然后这里还有2个我们这样红色和黄色的一个颜料，不知道它是不是那种安全型的可食用原料啊？这里看到有一个 caution， 一个注意的一个事项的一个纸条。我刚刚猜的没有错，适合于我们10岁以上的小朋友玩。然后它呢是比较有一点点的如果不注意用量的话，会有一点点潜在的危险。同时呢，后面是有这样的一个写好的说明书，在说明书的里面呢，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一个试剂的说明，怎么样去运用我们这个玩具组当中附带的这样的一个试剂，这样的一个滴管，还有我们的粉末等等等等。上面也写了许多就是不可以做的一些东西。在背面呢也有非常多的这样的一个说明，然后下次呢会给大家详细的做一个这样的一个教学视频，然后我们应该怎么样去玩我们这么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玩具组。小朋友呢现在就可以在视频的下方呢给我们留言，告诉我们你们想要看到怎么样的结果，想要看到怎么样一个实验，想要看到怎么样的一个黏黏胶。希望你能够喜欢我们今天的视频，不要忘了可以给我们个大拇指向上的赞，或者呢可以看我们频道当中别的有意思的视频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呢，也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这样的话呢每周最新推出的视频的话呢都会给你一个推送，你就可以实时看到我们的视频啦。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